哎，这里发现一个江洞，这边一个洞，那水下面一个洞，就从这边摸下去看一下情况。中间有这么水了你？我感觉这个鳝鱼有迹象了嘞，怎么没有摸的嘞？会不会有插洞？有，牛逼！嗯，等一下，看下面还有没有洞。这黄，这下面，这鳝鱼的不可能就在上面这个洞啊，下面没洞了嘞。不要慌啊！这是鳝鱼，然后就在上面。我们抓鳝鱼啊，抓鳝鱼。嗯，摸到了吗？摸到了啊！不要放。全部在烂墙洞中。哎，走了。对，这心想就是这样的。走！哇塞，大货！来，漂亮！来，喜欢获得老的双击加关注，直播更精彩。来的潇洒，走得快，出门别忘点关注。对，喜欢的老铁点个赞，不喜欢的老铁免费观看。抖音、